樊少华与贾小晨于2012年相识相恋，两人恋爱3年，终于修成正果，在2016年1月低调结婚。去年二人世界变成一家三口，非常令人羡慕。4月27日，樊少华的老婆贾小晨分享了自己给宝贝女儿搭建的小游乐场照片，照片中是一个粉粉嫩嫩的小小游乐场，里面还有一个迷你小滑梯，周围的栅栏也是粉色的，像极了梦幻公主家园。贾小晨配文写道：“我又亲手安了一个小游乐场，哈哈，又当爹又当妈系列。”而在这之前，贾小晨还自己动手安装过两个换尿布台、一张床和一架儿童车，曾晒出过满满当当的工具和自己安装的照片。樊少华的妻子贾小晨出生自山东济南，2002年参演首部电影《金剪刀》出道，2003年开始转战香港娱乐圈，开始拍摄影视剧，并曾担任广告模特。如今在 TVB 发展，曾在2012年在电影《寒战》里饰演钱嘉乐的太太一角，电视剧《缺宅男女》中饰演高彩怡。同年8月，33岁的贾小晨公开承认与樊少华相恋。2015年光棍节，两人低调登记结婚。